月季是中国的国花，也是很多人心中的爱花。月季有很多品种，其中一种叫做高原红月季，它是云南农科院培育的一种切花月季，具有红色的花朵、淡淡的清香和丝绒般的质感。高原红月季不仅美丽，而且抗病性强，生长速度快，适合在各种环境中种植。本文将介绍高原红月季的优缺点，希望对喜欢月季的朋友有所帮助。高原红月季的优点有以下几个方面：花型紧凑有规则，花瓣属中厚型，有丝绒质感，带波浪边，层层展开，片片绚丽，花色正红，空气较低时花瓣颜色偏黑色，有明显的丝绒感，花朵直径6至8厘米，杯状花型，非常适合作为切花使用。高原红月季就像一个穿着红色晚礼服的女士，优雅而迷人，花茎粗壮，花瓣厚实，单花期时间比较长，可以保持10天以上，花型周正，开放整齐，不易变形，凭借其独特的优雅的气质被广泛运用到花礼中。高原红月季就像一个忠诚而可靠的朋友，陪伴你度过美好时光，枝条粗壮，叶多刺少，抗病性强，比许多其他月季品种更抗病虫害，耐寒耐旱耐阴耐盐碱，生长速度快，能够快速覆盖整个花坛或花园。高原红月季就像一个勇敢而坚强的战士，无惧任何困难和挑战。高原红月季的缺点有以下几个方面：花朵相对较小，比不上一些大花品种的气势，如果想要更加醒目的效果，可以搭配其他颜色或大小的月季一起种植。高原红月季就像一个谦虚而低调的人物，不爱出风头，但也不失风采，花香较淡，没有一些香型品种的浓郁香气，如果想要更加香甜的氛围，可以选择一些有香味的月季品种或其他香花植物一起种植。高原红月季就像一个清新而自然的气息，不刺鼻，但也不乏味道，花色单一，没有一些杂色品种的变化和趣味，如果想要更加多彩的视觉效果，可以选择一些有斑点或渐变色的月季品种或其他色彩丰富的花卉一起种植。高原红月季就像一个简单而纯粹的心灵，不花哨但也不单调。总之，高原红月季是一种美丽而抗病的花卉，适合在各种环境中种植。它有着紧凑有规则、丝绒般质感、正红色的花朵，非常适合作为切花使用或送礼赠人。它也有着粗壮的枝条、厚实的花瓣、长久的单花期等优点。它虽然也有一些缺点，如花朵较小、花香较淡、花色单一等，但这些都可以通过搭配其他品种或花卉来弥补。高原红月季是一种值得推荐的月季品种，希望大家能够喜欢并尝试种植。杜家，人人可用的 AI 创作工具。